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火气控。最近，英法两国的渔船在海上排兵布阵，展开了一场扇贝争夺战，双方战况异常激烈。法国出动了40艘渔船，疯狂对着英国渔船扔自制油桶炸弹，一时间，英国渔船燃起了熊熊大火，落荒而逃。战败的英国渔船并没有因此而气馁，反而向政府申请出动海军军舰回去那片海域继续作业，气死法国人，顺便给他们报仇。这已经不是法国渔船第一次做这种事了。早在上个世纪60年代，一些法国渔民在大西洋上寻找龙虾渔场，结果找到了巴西沿岸一处盛产龙虾的天然渔场，瞬间引得法国渔民趋之若鹜般跑到巴西沿岸捕捞。这下巴西渔民不干了，请求出动军舰将这些外来者驱离出去。巴西军舰立即出动，将正在兴致勃勃捕捞的法国渔船逮了个正着。可法国渔船并没有屈服，他们坚持不离开那片海域，同时也开始呼叫本国军舰出动给他们助威。一场腥风血雨就这样拉开了序幕。都说美国是人权社会，可美国曾拿80万民众做核试验，使7万人患癌，最后每人只给5万草草打发。微信搜索并关注军事视频，回复打发了解详情。双方在大西洋上摆开阵势，火力配比清晰可见。巴西海军全军动员，派出了以米勒斯吉纳斯号航母为主力的航母战斗群，并且公然喊话：我国海域不允许别国渔船来捕捞龙虾。而法国则组建了以克莱蒙梭号为主力的航母战斗群回击，双方的航母战斗群在大西洋上互不相让，一不小心擦枪走火，就将上演一出震惊蓝星的武林风。为此，两国科学家还运用科学知识，试图证明对方无理取闹。巴西科学家发表文章声称，这些小龙虾的主要移动方式是在大陆架上爬行，就应当属于巴西所有。而法国科学家则认为，小龙虾的主要移动方式是四处海游，谁都可以捕捉。双方为此事整整僵持了2个月之久。最后，巴西将领海面积扩大到龙虾产区，允许法国渔船捕捞，但是得给巴西分红，这个事件才圆满结束。如果觉得我们的节目还不错，请点击我的头像，免费订阅火气控头条号。原创虽不易，但我们会坚持每天更新。您的关注就是对我们最大的鼓励，谢谢。